有個的聖主將我仍然妄想，呼喊高響亮，或者再到台上，不信這一段，難道變了全無安歌的歌唱？可喜可那位當晚與我說長地冷，可喜可那位今晚與我去送玫瑰花，發覺我正紅着眼，舊座位沒有他，就像盛事未到，一次眼就擦着了他。我信你也看着眼，靜望便在寒鼓中一起呼喊，就算再